甲申373年进。为皇陵崇祯390年，甲申国丧373年进。3月19日，顺天府移民张氏感昭告于一宗少天意外纲领特检，回闻奋武尊人冒孝列皇帝曰：呜呼，自晋以来汉家多难，五胡乱华衣冠难度。后唐王割据，痛失燕云，靖康国耻，又丧中原。后胡虏灭金，兵犯大宋，崖山一役，中华始亡。自是中原之事，无不有蹈履之难。幸我皇陵太祖高皇帝，奋起布衣于怀右，克金陵，定汉吴，举兵北征，克复中原，恢复汉疆，使民复见汉官之威仪，学百年国耻，汉家幸甚。然国祚既久，疾病丛生，打虏乱我辽东，屠我汉民，侵我土地，群臣党争不顾社稷，萨尔虎一战败绩，自此辽东多兵祸矣。始皇登基以来，除阉党，减膳食，罢礼乐，敬天爱民，虚心委任如臣，广下诏令以求贤才，匡复社稷之志，朝野共建，成中心之主也。然诸臣误君害国，足至君父深训社稷，臣心何痛，臣心何伤。打虏入关，屠我汉民亿万，剃发一服，神州大地尽污胡腥。且汉家儿女群起奋斗，誓赴汉室，兴我华夏。君父有灵，以明我心，臣顿首再拜。